2010年9月7日上午9点，一艘小本子家的海宝船正在钓鱼岛附近进行海域巡逻，突然发现，在钓鱼岛的周边，一艘熊猫家的渔船正在捕捞作业。小本子的海宝船立即赶过去，试图驱离，让这艘渔船立即离开。这个岛是我家的，岛的12海里是我们的领海，岛的200海里是我们的专属经济区。你现在都开到12海里以内了，所以你侵犯我们的领海了，赶紧离开。这小本子的海宝船喊了半天，却发现这艘渔船根本就不搭理他，该干啥干啥。于是呢，这艘小本子的海宝船开始慢慢的靠近这艘渔船，直到上午10点整，这艘海宝船开到了与渔船相距50米的地方。海宝船继续喊话，让这艘渔船赶紧走。但是让他没想到的是，渔船上的渔民一下子全都涌到了甲板上面，一个个抄起铁锹，抄起斧子，一边对着小本子比划，一边口吐芬芳。特别是其中一个一脸横肉的中年汉子，他叼着烟，冷着脸，慢慢悠悠的返回了驾驶室。就见这个中年汉子刚返回驾驶室不久，这艘渔船的烟囱就冒起了黑烟，船头瞬间转向，直愣愣的对着小本子的海宝船撞了过来。小本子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虎的渔船，要知道这艘渔船才32米长，166吨重，那他的海宝船呢1349吨，89米长。虽然在海警船里不算大，但是也比眼前这艘渔船整整重了10倍。小本子心想，要么就是这渔船疯了，要么就是我疯了。渔船撞海警，那不是自残吗？自损1000，伤敌800，这合适吗？小本子一个个的站在甲板上，根本就不信这艘渔船敢撞他们的海警船。但是随着时间一点点的流过，就见这艘渔船离他的海警船越来越近，眼看到了15米的距离了，小本子们才终于确定这艘渔船是来真的。这时候小本子一个个的都慌了，赶紧对着渔船大声喊话，亚麻袋亚麻袋，但是根本没用。这艘渔船直愣愣的撞向了小本子家的海警船尾部，当时就把尾部的2个栏杆给撞海里去了，而且海警船的船尾瞬间凹进去一大块。但这还没完呢，让小本子吃惊的还在后边。这艘渔船在撞完之后，它并没有跑，反而还加大了马力，开始追这个小本子的海警船。这小本子一看，立马傻眼了，看这个船长的意思，他是没撞过瘾，还想再接着撞。这个时候，这些小本子的脑回路根本就转不过来了。一艘渔船竟然敢追着海警船撞，他们都想不明白这艘渔船的船长到底是怎么想的。先不说你追不追得着，就算撞到，那也是渔船的损失大。你渔船的船头最多也就能和他海警船的船尾相持平，即便是让你撞到了，你能把我伤害到哪儿去？这小本子一个个的，无论如何他也想不明白这个渔船为什么要这么干。但是就在小本子们还处于死机状态时，这艘小本子的海警船，他的船长第一个反应过来了，于是他赶紧加速，避免了第2次撞击。同时呢，他立即呼叫正在附近的2艘巡逻船，一艘是水长号，一艘是波照尖号，都是1300吨的，让这2艘船赶紧过来支援。但是在这2艘船到来之前，渔船一直在追着这艘小本子的海警船。小本子这艘海警船是与那国号，渔船一直在后边追，与那国号一直在前面跑，而且2艘船都是在围着钓鱼岛转着圈的跑。前面我说过，咱们的渔船捕鱼的位置就是在钓鱼岛西北角12公里处，注意是12公里，不是12海里。为什么这2艘船一直围着钓鱼岛跑呢？其实啊，小本子的海警船这个船长他有自己的小九九，他的目的就是要把熊猫家的这艘渔船固定在钓鱼岛12海里范围内，这就叫固定证据。将来一旦闹起来，他可以说出自己的理由，你在我12海里内捕鱼，你无论如何也说不过去，所以我即便是扣押了你的渔船，那也是合法合规的。那我们的渔船又是怎么想的呢？这个我实在是不清楚，除非去问船长本人。但是我猜测船长当时应该没有想那么多，就是一股的热血冲上脑门，就是单纯的想跟小本子干一架。那说到这儿，可能有网友就会说了，小本子没有领海权，也没有领空。我记得我之前有一期讲梁月号的视频，里边有不少人提醒我说小本子是战败国，没有领海权，没有领空权。这件事呢，我之前还真不太清楚。于是呢，我就简单查了一下，结果我查到的资料都说这个小本子他有领海权，有领空权，而且他的领海权就是12海里。但是说到他的领海权，这个小本子有点特别，虽然说他的领海是12海里，但是他有5个位置领海只有3海里。那为什么一个国家有2种领海形式呢？这个问题就得问他爹，他爹就是大漂亮。大家首先要看看他3海里的领海是在哪个位置，我找了几张地图给大家伙看一看。首先呢是宗谷海峡，大家看看在哪儿？除了宗谷海峡之外，还有京青海峡，
还有对马海峡，然后还有对马海峡西水道，也就是挨着小韩那个水道。此外呢，还有最后一个就是大隅海峡。这5个海峡都只有3海里的领海。那为什么呢？我给大家简单解释一下。首先呢，小本子他是2战的战败国，但是呢，虽然说他是战败国，他却加入了海洋公约。只要加入这个海洋公约，那你就有12海里的领海。但是吧，一个是战败国，一个是加入海洋公约，这2个条件综合到一起，会有一个冲突的地方。这个冲突的地方就是这个海洋法公约有个规定，一旦加入海洋法公约，那这个国家的领海内就不允许任何的外国军舰，特别是载有核武器的军舰或潜艇或飞行器进入。这个条款对别的国家限制倒是不大，毕竟谁也不会闲着没事拿着自己的核武器或者军舰跑到小本子家的领海去吧。但是吧，这个规定对于大漂亮就有些束手束脚了。大家想，小本子可是大漂亮的殖民地，大漂亮的核武器、核动力航母不能进自己家的殖民地，那要是不能进的话，还怎么证明他和小本子是父子关系？于是呢，大漂亮就紧了紧手中的狗链子，你小本子，你别以为自己加入了海洋公约，那你就是个正常人了。别的地方我可以不管，但是这几个海峡不行，这几个海峡你只有3公里的领海。大家看看这个大漂亮对小本子霸道不？但是啊，这大漂亮他不会想到，他无心插柳柳成荫，他给小本子规定的这5个海峡，就是3公里的海峡，他虽然说方便了自己，但是呢也方便了在小本子旁边日益变壮的邻居。说到这儿，我突然之间就想到一张图，就是汉武大帝在电视剧里那句名言，寇科王我亦科王。那这个寇是谁，我又是谁，大家应该清楚。要说这个小本子呀，他认干爹这功夫真是太熟练了。大家看啊，19世纪以前反复好几次，他的干爹是谁呢？那就是熊猫。到了19世纪，他的干爹是大英。到了20世纪后半段，大漂亮又是他干爹了，一直到现在。所以要是按照辈分来算，熊猫、大英、大漂亮，你说这3个该怎么算吧？大家伙自行补充一下吧。好了，咱们言归正传。前面我说到了，这2艘船围着钓鱼岛你追我跑，一直跑了40分钟，从10点15分第一次撞击开始，一直跑到了10点55分。另外2艘海保船终于到了，这俩货刚到，隔着远远的就看见了让他们匪夷所思的一幕：一艘166吨的渔船竟然追着一艘1300吨的海保船在跑。那无论如何他也想不明白，搞不懂，但是既然来了，就要依法扣押这艘渔船。于是呢，这2艘船，一艘是水长号，一艘是波照间号，一左一右准备左右夹击这艘渔船。但是这2艘海保船刚到了渔船20米的距离，就见这艘渔船突然拐弯，对着正在靠近的水长号撞了过去。你奶奶的，正愁追不着前面这艘与那国号呢，你小子还敢送上门来，不撞你撞谁？于是这艘渔船的船头直接撞上了水长号的右后舷。为了方便大家理解，我简单解释一下这个4艘船的位置。首先呢，咱家的渔船在中间，前面是1300吨的与那国号，左边是1300吨的水长号，右边呢是1300吨的波照间号。这个波照间号正用大水炮呲咱们的渔船，然后渔船撞的就是它左边的这个水长号。撞完之后，这个水长号的右后舷的船体瞬间就撞出了一个大坑，而且还有5、6根栏杆被撞断了。而且咱的渔船不仅撞了它，还要贴着不走，那意思就是我即便撞不沉你，我也要吊你身上，就像一个大小伙子在水里使劲的吊着你的脖子，只要水够深，你早晚都得被我拉到水里淹死。这当时把水长号的小本子给吓得赶紧横踩油门，水长号的烟囱立马就冒起了黑烟，因为他太害怕了，要是再不加速，那这艘渔船上的渔民肯定敢把2艘船给绑在一起。于是就在这个水长号加油之后，水长号冒着大黑烟，一下子就甩开了这艘渔船。大家要知道，渔船它再狠也只是渔船。那最后呢，在这3艘海保船左右夹攻之下，咱们的渔船最终被逼停。逼停之后，6个小本子趁机跳帮登上了咱们的渔船，他们手里一个个都拿着武器。那为了自己人不受伤，船长要求大家不要反抗。于是呢，小本子就控制了船员，控制了船长，并且最终迫使这艘渔船停止继续行驶。大家想想，小本子3艘海警船都是1300吨的，但就是这么大的优势下，从3艘对1艘开始，直到迫使渔船停止行驶，用了将近4个小时。要想知道这4个小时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那我只能说，渔船上的船员，特别是掌舵的船长，从始至终都没有服过，直到被控制，船长的嘴里还叼着烟，对着小本子依旧是一脸的不屑。那这件事呢，发生在2010年的9月7日，从上午10点15分一直到下午3点，整个过程前面已经说了。说到这儿，应该有很多人都知道我讲的到底是哪件事了，而且我相信应该有很多人都能脱口而出
这艘渔船上的船长姓甚名谁？没错，他就是詹其雄。那这艘渔船呢，就是闽晋渔5179号驱逐舰。既然是闽，那就是福建，所以我们的渔船在钓鱼岛捕鱼天经地义。但是在2010年的时候，小本子可不是这么想的，而且他也不在乎熊猫会怎么想，因为在2010年的时候，那时候小本子舰队亚洲第一，要是真打起来，不考虑综合火力，单说海军的话，咱们还真不一定打得过。我之前反复说过好几回了，咱们的海军下饺子的时间，那就是在2012年、2013年开始的，直到2016年才对小本子家形成优势。当然了，到现在已经形成了压倒性的优势，所以大家看吧，随着大漂亮在关岛撤军，小本子开始各种对咱们示好，而且前不久还来了一个破冰之旅。但是有一说一，只要有大漂亮在，那咱们和小本子就好不到哪儿去。我举个例子，是2016年还是20多少年我忘了，当时中日韩的自贸区如火如荼，马上就要开始实施了。这个时候呢，大漂亮不愿意了，他狗链子一紧，这三家立马关系紧张。所以不要因为一时的缓和就兴奋，高兴可以，但是别兴奋，也不要因为一时的紧张就抱怨。国与国之间，人与人之间，那都是一模一样的，没有永远的友谊，也没有永远的敌对。大家想想，德国和法国二战的时候都打成什么样了？那法国的妇女都成军妇了，现在呢，好的跟一家子似的。那德国和苏联呢，二战的时候不死不休，结果二战之后，特别是苏联解体之后，你看大毛子跟德国好的像什么似的。那德国的那些总理一旦要是退休，立马就能去大毛的石油公司担任顾问。还有英法百年战争都打了100年了，那仇能解得开吗？但是你看现在他们的关系不也还凑合吗？我今天的这个录音是在2025年1月6日，也就是在前不久，沙特突然给咱家加了关税。就因为这件事儿，那一群人就跳出来了，说什么沙特背叛咱们了，然后又说什么空欢喜了。就因为这个事儿我就必须得说两句，人家沙特是一个国家，为自己的企业着想，有什么错吗？就因为关系好，那我的企业就得死吗？哪有这个道理啊？再说了，在西方国家，那大漂亮制裁小本子，抢法国的阿尔斯通，罚大众，一罚了100多亿。因为这些事儿，北约它解体了吗？还有前几天，大漂亮的海军时隔多少年我忘了，又访问柬埔寨了，而且两边把手言欢，笑得很灿烂。就因为这件事儿，又有不少人开始说了，什么天塌了，什么柬埔寨也被刺了。我就真想劝劝这些人呐，你赶紧回家拿凉水洗洗脸吧，冷静冷静。这种人就是玻璃心。那如果我们和别的国家签个协议，就算完全支持了吗？别的国家和大漂亮见个面，那就算背叛了吗？那就算天塌了吗？还有那叙利亚，有很多人也冷嘲热讽，说叙利亚没了，咱就没有几个朋友了。之前不一直说支持他吗？结果把叙利亚给支持没了。我就想问问这些人，熊猫到底支持叙利亚什么了呀？你既然说我们支持叙利亚，你告诉我，熊猫到底支持了叙利亚什么？你把支持的是什么说出来好不好？我来告诉你，自从2014年开始，咱家在叙利亚的投资总共加起来，它也超不过去1个亿，投资都没投几块钱，这叫支持吗？我告诉你什么叫支持，给小赛送红旗22，这叫支持，给白俄送合成营，这才叫支持。所以说成年人考虑问题不要这么绝对，因为在盟友与敌对国家之间还有很多的关系等级，比如说呢，全方位的战略合作伙伴，还有什么战略合作伙伴等等等等，反正好几个等级，不是说除了朋友就是敌人，没那么简单。因为这个小本子跑题跑得这么远，好了，咱们继续说咱们的詹船长。詹船长在2010年这个时候，他才年仅41岁，正是年富力壮的年纪。特别是詹船长这个眼神，那真是谁看了谁都能看出来，这个人绝对不好惹。就连当时詹船长被抓之后，他也是一点不惧，表情从来就没变过。然后时间到了9月8日凌晨1点，这个海保厅下达了一张逮捕令，上面说詹其雄涉嫌妨碍公务，违反渔业法，宣布逮捕詹其雄和14个船员。然后在当天，这个海保局就开始威逼利诱咱们这个詹船长，只要你认罪，只要你签字，我就可以从轻判罚，要不然不仅要给你判刑，还要罚你84万。但是你只要签字认罪，那我就可以从轻判罚，甚至这84万的罚款我都可以不要。但是咱詹船长是谁啊？打死也不认罪。我在自己家的岛上捕鱼，我认你个大爷的罪。就因为詹其雄一直不认罪，所以呢，这15个人一直被扣押。与此同时呢，熊猫在知道这件事之后，咱们的副外长立马召见了小日子家的大使。顺便说一句，当时的外长是杨爷爷，咱们的副外长召见他大使，立即要求小本子无条件的放人放船。小本子当然不答应，于是呢，双方就一直谈判，一直交锋。这一谈就谈了1个礼拜，直到9月13日，14个船员被放回国。但是由于詹其雄态度太强硬，拒不认罪，还一直大喊钓鱼岛就是中国的，国家会保护自己，他绝对不做民族罪人。
所以小本子一直扣着他不放。詹其雄想的一点没错，这种中华汉子，那国家怎么可能不管，对不对？于是从9月14日开始，双方针锋相对，反复交涉。小本子坚持不放人，坚决让詹其雄认罪，并且赔钱。毕竟你把我的船给撞坏了，而且还是撞了2艘。但是熊猫呢，坚决不赔钱，并且要求你立即放人。直到1个星期之后，9月21日，熊猫终于坐不住了，由咱们当时的驻日大使亲自去找他们的大当家，给他们的大当家下了一个最后通牒：如果你再不放人，你后果自负，赔钱不可能，要赔也得是你赔我。咱们这个驻日大使不光眼光凌厉，而且还会日语，日语说的贼溜，大国风度满满的。就是在这种外交压力之下，到了9月25日，小本子终于答应放人。于是呢，被扣押了整整17天的詹其雄被释放。对了，我补充一点，咱们当时驻日大使姓王，就是现在的外长。咱们继续说，为了迎接这位抗日英雄回家，国家特意派出了专机。专机在抵达福州机场的时候，一名部长助理，一名副省长都去机场亲自迎接，给詹其雄搞得一愣一愣的，不明白到底是怎么回事。直到记者采访他，他才明白过来，自己的举动竟然一下子在国内掀起了滔天巨浪。2次撞船彻底激发了民族斗志，换来了1次国家包机迎接，而且还换来了泉州市的1夜限制，还换来了家族为他单开了1页族谱，并且从那之后，詹船长在当地基本上就是横着走的人物，喝酒吹牛的时候都没人敢抬杠。说到这里，有些人可能还没意识到，就是詹其雄这次撞击到底有多牛逼。为了查清他当时的内心想法，我仔仔细细的查了他所有能查到的资料，竟然让我发现了一个惊天的真相，那就是詹其雄他不仅家境殷实，并且他完全算得上是很富有。他当时开的这艘船，也就是闽晋渝5179号驱逐舰，是在08年建造的，光是造价和手续就花了200多万。大家想想，那是08年200多万，在当时都能在我这个小城买10套房了。那毫不夸张的说，詹其雄妥妥的就是一个有钱人。所以詹其雄在撞船的时候，他不仅仅是连命都不打算要了，他连富足的生活都抛之脑后了，这才是最难能可贵的地方。如果说要是一个10几岁、20岁的小伙子，他可能会凭着一股热血冲锋在前，但是詹其雄他有钱有家有后代，这种人做出这种惊天的事来，那算不算得上英雄？说到这儿，这个视频基本上已经算结束了。那到最后呢，我再说一说詹其雄回国的日子是2010年9月17日，这是一个特殊的日子，因为在1894年9月17日，北洋水师致远号巡洋舰，这艘军舰上有一个管带，也就是舰长，在弹尽粮绝的时候，他下令开足马力撞沉小本子家的吉野号。这个舰长的名字叫邓世昌，撞击吉野号的时间就在9月17日，邓公也是在这一天牺牲。就在他牺牲的这一天，另一位邓公在9月17号这天回家。世道好轮回，那人这一辈子能干这么一件事儿，那就值了。并且呢，通过詹其雄这件事儿，让熊猫立刻意识到了海警力量严重不足。于是在不久之后，海警的整合工作正式完成，大批海警船下水，大批的退役军舰改名字，海警力量与日俱增。到了这个时候，小本子在东海再也不敢造刺了，因为熊猫家的40米大刀不仅亮出来了，而且刀尖已经顶在了小本子的胸口上。那就是在2024年的9月18日，一艘辽鱼16号带着几艘小船开到了日本家领海附近，开始捕鱼捞虾。整个过程中，小本子家的海保船始终躲得远远的，生怕这个辽鱼16号给自己撞到渔船底下。这就叫实力才是硬道理，这就叫谁的拳头大，谁就是真理。最后呢，我再闲唠几句。今天之所以说这件事儿，完全是因为最近黄岩岛周边很乱，大家从新闻中应该能看到非常乱。那它为什么乱呢？之前我有3期视频讲过，这里就不多说了。并且黄岩岛的乱完全就在预料之中，而在这个乱局之中，咱们的渔船始终都是冲锋在前，与敌人展开白刃战。就是因为看到了这些，我突然想起来，自己似乎是欠渔民一个视频。在最近的30年里，咱们的渔民到底起了多大的作用，大家应该都有耳闻。要说渔民，那詹其雄就是最典型的例子。就是因为想到这里了，所以才有了今天这期视频。说到这里啊，突然又有了跟着渔船出海捕鱼的这个冲动。虽然渔船上腥味十足，可能有颠簸劳累辛苦无数，但是呢，我毕竟也是一个农村长大的孩子，对这些人和环境反而会感觉更加亲切。真希望能有一次机会过一把渔民的瘾。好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大家。那个钓鱼刀是中国的吧？我去那边打鱼是合法的吧？那边人抓我是犯法了，我没有犯法。我感谢那个
国家，感谢党，感谢那个全国人民。